天地生，其寂寥兮，独立而不改，周行而不殆，何以为天地母？吾不知其名，斯之曰道，常为之名曰大。大曰始，始曰远，远曰反。故道大，天大，地大，人亦大。欲中有四大，而人知其一焉。人法地，地法天，天法道，道法自然。大万军之耶和华说：从日出之地到日落之处，我的名在外邦中必尊为大。在各处人必奉我的名烧香马拉基书1:1老子曰：道大，天大，地大，人亦大。道德经会成章第25。黄母老母娘即是无极老母，无极老祖，无生老母。黄母天父，天上的父也，和华万军之耶和华神，上帝真神，阿拉真神主，真主，造物主，为皇上帝，明上帝，道真理。老母娘慈训，明灵义见光，上帝赐而珍宝藏，无量慈怀传一旨，清虚大化，救援皇至尊，无上威灵力，至圣心法，复贤良三业法，与慈云父十方。共沐朝母娘，万灵归根乐欢喜，真载无为居天堂。老母娘上帝，阿拉万物之真载无名上帝，无量心居至尊至圣三界十方，万灵真载一点明上帝圣号之意，与明是代表先天纯阳光明本性。所以明不为是超越现象界的明，且是内在的明。超越现象界的明为天命，内在的明为人具足的本性良知。上帝即宇宙的最高主宰，他是诸天神圣三世诸神之本，也是宇宙唯一至尊的神。他不但是灵性之根源，也是创造宇宙生育天地运行日月照养万物的大主宰。在人而言，亦如无人本具之本性良知，如一尧之大仁，虞舜之大巧，夏禹之大功，文王之大德，周公之大才，老子之感应，孔子之忠恕，释迦之能静，耶稣之博爱，穆圣之清真，观音之大慈，世子之喜舍，文殊之大智，普贤之大行，弥陀之平直，关圣